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特斯拉内视镜这里，如果说你用手捏一捏的话，这里有异响的话啊，我们看一下怎么处理这个方面的问题。异响来源应该就是在这个地方，过颠簸路段的时候，这里就会比较吵。你像这里前面我这里是没有异响的了，有一些组装差异造成的这个盖板跟这个玻璃的缝隙非常小，然后导致抖动的时候，它这个盖板就撞玻璃的话，你就在这个缝隙里面贴一点海绵条就好了啊。我觉得大部分的异响可能就是来自于这个卡扣的这个结构啊，就我的车卡扣这里是有点异响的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怎么解决。好，我们首先拿一个羊角鞘顶在下面啊，这里缝隙还是挺大的，然后有缝隙之后，我们把这个胶掌插进去，扩大这个缝隙，继续往上面去烫一下。同时，我们右手这个羊角鞘往下发力，好，这样就下来了。这也是挂着的一个，我们看下结构，卡扣结构非常的简单，啊，这里全部都是卡扣的，啊，直接掰下就行。好，我们这里就是先贴了一圈海绵条，啊，我们把它按压一下，然后就是异响来源还要在这个地方，这里挤压的，啊，应该是在这里。然后还有这两个卡扣，啊，这几个卡扣的地方我就用美纹胶把它包起来了啊，因为比较薄啊，这样比较好一些。我们这样子过来，上面这一点点，这样的话就不会有异响了。把这个海绵条贴在这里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我们接下来再把它装回去。啊，这里先推后面，后面推好之后再按压一下，按住这里。我们再这样子一捏啊，就完全没有异响了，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